潮汕夜宵界四大妖精，最后一个更是令人闻风丧胆。嘎地囊在风一亮掉，就逃不过他们的手掌。村靠自砸，悠悠龙中爱 ，Number One， 腾吹家，听着就惊呆。耳灯鼻户，差一点比我脸还大的猪肚丸果条汤，花外突突突掉在顶仔烫炉牛杂 ，Number Two， 胖抹腰，会 S 型走位的鳗鱼粥，胖香胖香的辣泡沫，还有七七三十六角的砂锅粥 ，Number Three， 北边馆，爱挑不改手锤牛肉丸。囊囊龙鹅肉盖牛肉肠粉炒牛肉锅毛不易帮掉壳 Number Four， 欧米贵黑色料理卤水火锅醋鹅肠醋鹅掌龙高宝盆肉盖红高瓜小高汤脆胖高点子丢酸梅消来吃过家宅。